欢迎收看新奇的威力哈姆雷特冒险之旅。在上面见到天空之翼穿越来到海南，发现是雨季，一直在下雨，没有带雨伞，只能找地方先建家。跟着发光师我们找到了火山，就能在火山里建造一个小基地。安家之后，在海上钓虎鲨，跟着虎鲨大哥找到了虎鲨岛。击杀之后制作双能伞，用来防雨。现在有了这个双能伞，我们暂时就不怕这个下雨了。然后我们现在要准备先收点物资，打一个海妖。打完这个海妖之后，咱们可以做这个撞锤，探图的速度会更快一点。现在船也是没有耐久了，我们先看一下地图。找一个有蜂巢的地方，咱们打上一点蜂刺。有了蜂刺，咱们才可以做这个修船套件，不然我的船剩那点耐久，马上就要坏了。打海妖的时候再沉船，可就废了。直接获得7个蜂刺，咱们身上还有11根草，这是不够的。我们还收点草。凭我这个运气，如果不收上80根草，想出现海妖，不可能的。我们现在准备回家做上一个修船套件，然后解锁一个拖网。修船套件，我们先搓上2个草绳，身上是有3个木板的，航海里边就可以直接做上一个。它可以使用3次，用来修船。然后我们再解锁个拖网，一个拖网需要3个草绳、2个竹子。打海妖这个东西，不是说它有多难打，而是说它能不能出。打完海妖之后，咱们准备卡上几个海妖的嘴，多做几个撞锤，用来探图。出发。想要拖这个海妖，我们需要在这种深海，这个地方叫沉船区，这个地方就是深海，这地方就是中海，这地方就是浅海。沉船区和深海都可以出现海妖，然后咱们可以兜一些东西，比方说树枝啦、木头啊、草啊都可以，一个一个去拖。它能不能来，就看你的运气了。它来了，来了之后咱们装上帆，然后往中间走，听声。去找这个海妖的脑袋，直接打他的脑袋就可以了。海妖只有1000滴血，非常好打。打完之后记得修船，然后往中间走，记得躲着他的触手，别被触手打到就行。只要触手打不到我们的船就不会坏。只需要打4波，这个海妖就死了，很简单的。浪打我们的时候就不用怕，船也坏不了，要坏的时候直接修一下就可以了。最后一波了，这一波再打完之后，咱就要卡他的箱子了。在这个海妖冒泡的时候出箱子了，咱们保存退出。再进入游戏的时候就会多一个箱子，我们只刷2个，因为就要船头、手杖什么咱们都有了。再来了一个防具皇冠，这个小背包是没有用的，找就找吧。然后那个箱子打不开，把这个箱子敲掉，这个箱子就能打开了。还来个丢甲，火山魔杖我们带走一个，可能会有用的。我们回去用这个船头做一个撞锤，这样探图会更快。我们快速的把这2只嘟嘟鸟给它找到，然后把这2只嘟嘟鸟咱们带到哈姆雷特，让他们上哈姆雷特去繁殖一下。想要做这个撞锤，咱们也搓上点草绳，它是需要4个草绳。4个草绳搓完之后，在航海里边往下拉，倒数第3个就是海妖撞锤，它可以让我们的船加速，需要一个。然后我们现在是有了黑曜石，其实可以做一个黑曜石的火堆，我们解锁一个在身上带着，不往下边放。这些东西是准备带到哈姆雷特的。然后我们看一下能不能做一个抽油机器，浇油器就需要几个椰子，椰子我们家是有的，是1个。我们这边只有3个珊瑚，那我们出去挖2个珊瑚，我们把这个浇油提取器咱给它解锁一下。走，我们出发。再出来的时候，咱们拿这个海妖撞锤，直接冲刺，船的速度就会很快很快，不会太慢了。我们发现了一个海豚窝，那就直接敲一个海豚窝，获得珊瑚。对不起，海豚，我们准备先做一个浇油提取器在身上放着，然后咱们碰到浇油坑的时候，记得抽点浇油，要不然马上火山季了，会热的。我们就不用做这个修船的，因为我们在火山附近，这个修船的呀放上也没什么太大用处。我们出去找这个嘟嘟鸟，顺便找我的海洋之翼呀。想要找这个嘟嘟鸟啊，它现在在什么地方，咱们完全不知道的。海洋之翼现在在什么地方也不知道。这边是有一个岛的，我们可以先来看一下。焦油附膜也只有在深海和中海中会有，你像浅海的附近是没有那个焦油附膜的。这个岛上应该全部都是竹子，不像嘟嘟鸟的样子。过来之后直接发现这个活木树，这活木树啊咱们要带走的。这个活木树对我们的用处很大。
直接砍掉，获得3个活木。那我们现在就是有6个活木了。只要我们找到那个损坏的热气球，咱就可以回哈姆雷特了。这边好多这个浆果虫，对我来说现在暂时没什么太大用处。这边发现了一个望远镜啊，还有一个救生衣。海难的救生衣它是可以复活的，它就相当于是复活。当你要在海上沉船的时候穿上，它就给你传到附近的岛屿了。不过对我们来说没用，没打5格。这里会不会有鹈鹕啊？发现沼泽了。看来这个沼泽没有鹈鹕。鹈鹕这个东西它是随机刷的，不一定刷新在这个沼泽，有可能刷新在森林，刷新在红树林，刷新在绿草地，都是有可能的。这望远镜现在就不要使了，望远镜这个东西要白天的时候使，黄昏你用的时候它照的距离非常近，没有什么大用。哦，这里卡了好多的发光水母啊！发光水母这个东西在月黑的时候就被传送走，所以这个地方不要担心它卡住，它也是养不了的。月黑的时候都会被传到火山附近，传送到火山附近之后，它们形成3条线，分向地图的中间，然后顺着它的反方向，咱就可以找到这个火山了。就是利用这个原理才能快速的找到火山的。这边找到海洋之蚁了。哇，它在这里。那我们现在想要回家可就容易了，直接上去可以回家了。这个海洋之蚁咱就不要敲，看看这边有没有气球，他们2个大概率在一起啊。又发现了一个活木树，砍掉。还有好多的小蜘蛛啊，躲一下。热气球好像是不在这个岛上啊，那我们只能先走了。郊游附魔现在我们也没有找到，我们先前往这个宝藏啊，看看这个宝藏里边有啥东西。这个宝藏不能还是3条蛇吧？黑曜石的斧子，又来了一个矿灯。黑曜石的斧子我们要着吧，木板我们一敲带走。黑曜石的斧子砍树的时候它会发热，越热砍树越快，但是太热了就着火了。又来了一个罐头，吃了。在海南不缺吃的。这个岛上没有发现热气球，我们走上下一个岛。这个海妖撞水在我们冲刺的时候它是可以撞怪的，脸上这有一个桶，咱们也是可以撞的。撞完之后赶紧走，这个桶会爆炸，爆炸伤害非常高。如果你在附近，船直接就炸没了。它对生物也是有伤害的，然后它就会掉这个耐久，耐久没了它也不可以修复，一次性的，所以要省着点使啊。这边发现了一个脑花，我们可以收一下。脑花树就不用使撞锤撞了，撞了就会坏，可以吃上加理智。脑花正常用来做智慧帽，但我们不需要暂时。这儿发现了一个小岛，看似挺安静，我们上去看一下。这边就发现了沼泽啊，会不会有鹈鹕呢？看一下，又是2片沼泽，2片沼泽出现鹈鹕的概率就很小。沼泽上面是很多绿蘑菇的，如果想要加理智可以收一点，然后烤熟了吃一下。绕了一圈没有发现鹈鹕，这个岛上还挺危险，不是蜘蛛就是蛇。像现在岛上这些水啊，它只要过了季节自己就消失了，所以当你玩海难的时候，家里出现了水坑也不用慌，过了季节自动消失。没啥用，咱们直接走。这边发现了一个小沙滩，还要上去看一眼。夜晚的时候咱们生个火吧，把这海带烤熟，身上饥饿值也不多了，水分也太高了，吃点海带加上一点饥饿值。天亮我们把这个望远镜啊给它使了。你像这个望远镜它看的距离非常近的，看白天只能照这点距离。这边还有一个岛，就是上去看一眼。这个望远镜是捡的，只能使用2次。这边发现一个绿草地，有的时候鹈鹕也爱刷新在这种绿草地上。上来捡点花瓣。这种绿草地如果在海南建家还是很好看的，但这种绿草地它不会防止水，到了雨季的时候还是会有这个水坑，它只能防止这个涨潮。任何地皮都可以防止涨潮，所以在这种地皮上建家只是为了什么呢？好看。绕了一圈没有发现鹈鹕，那我们往这个区域走。现在地图边缘已经找到了，在这个地方，这个地方也是边，咱们把这一块给它全都走开。发现了一个焦油敷膜，我们准备先抽点焦油，把这个焦油提取器往这一放，抽上一点。我们在这等一会儿，旁边还有点发光物，晚上可以照明。这个发光物是海难中最好看的一个东西，给它放在海里的时候有一种不一样的感觉，银光海。天亮的时候正好来到了火山季，焦油还没有生产，我们再等一下。第一个焦油出来了，捡上，我们直接做成一个焦油灯。焦油灯不要放在船上啊，我没耐久的，我们要拿在手上降温的。这边发现了一个岛，很安静的一个岛，上去看看。上面挖上2个竹根，我们船上的饭啊马上没耐久了。有一个蜘蛛巢啊，应该在这里了。第一只渡渡鸟
发现了。等晚上的时候，咱们给它带走。渡渡鸟这个东西有2只，它只有晚上的时候会睡觉，然后可以捡起来，或者给它直接催眠。它的岛屿基本上是有特殊的样子的，就像这个样子。然后一个岛上一个，一开始的时候只有1个。有很多兄弟问我说，这个渡渡鸟，当我给它带到家里的时候，用给它喂吃的，你放在身上的时候吧，它是会饿死的；但是你给它放在地上的时候，它不会饿死。即使你的关在墙里面，它不吃东西，它也不会饿死的。看我们这还要使斧子砍树，非常快。它的坏处就是会发热，但是在风季的时候不会发热，只有在雨季、温和季和火山季的时候会发热，风季可能会降温吧。这边又看到了个前辈，给我们留个望远镜，捡上，这样给它用掉，就20%耐久。前边就什么没有了，这个地方咱们就不用去了。我们一会儿人就往这边走，找另外一只渡渡鸟。在夜晚的时候，这个傻鸟就该睡觉了。它睡觉，咱们直接捡起来带走。今晚是月圆之夜啊，它在身上的时候就有这个新鲜值了。如果饿的时候记得喂吃的，别直接给饿死了。我们现在往这边出发，这边找到了个骷髅岛屿前辈岛，好多骷髅。在月圆之夜的时候，这些花瓣啊就变成恶魔花瓣了。找到鹈鹕了，它在这里，捡上。这次它上在这个绿草地了吧，就可以让它帮我们拿一些东西了。上船，发现了一个沙地，这边发现了一个东西，什么东西啊？欧皇模拟器。这个抽样机里边只能抽出一些小东西，不像欧皇模拟器能抽出怪物的。来了几个木炭，一个火把，都没用啊。都是2个胡萝卜，跟胡萝卜干上了。这个老虎机刷新的时候，基本上都刷新在这种很小很小的岛上，它还是不能带走的，只能在这个地方投币。发现了一个重要的东西，热气球，过来敲上。敲了这个东西，咱可以获得那个摩斯喷头，想回家可就方便了。这波出来没白出来呀。再看看这边的岛上有什么东西，还有一个小小的内陆河。我发现了，我每次开海难的时候，它都会出现这个内陆河。有一个内陆河是必刷的，但这种内陆河都是随机的。还有中间这一块咱们没探，然后这一边我们先回家去献祭一下吧。这火山呀马上要爆发了，再不回家献祭，一会儿把家炸没了。还有5分钟火山就爆发了，赶紧走。火山季的时候我们在火山里，它火山也是一样会爆发的，所以咱们带上火山眼珠子，赶紧找火山祭坛。这个季节的咖啡呀，它马上就要长起来了，咱们可以直接收这个咖啡豆了。应该你看这边已经有长好的咖啡了，咱可以收上一点。不过我们这边没有锅啊，这咖啡想吃，如果想吃这个咖啡还需要做锅，没有锅的情况下烤出之后也可以加速，但是没有成杯的好。生吃现在的咖啡豆是不会加速的，它就是果酱。收2个，我们赶紧去找这个火山祭坛。这个咖啡是不建议给它移植到哈姆雷特的，因为哈姆雷特的天气没有那么热，只有在海南火山季的时候它天气很热，这个咖啡在火山季的时候可以无限的收，它不会枯萎。你给它带到了哈姆雷特总施肥，很难受的。玩海难为了什么呀？就为了这一口咖啡，其他的都不为了。这个地方是解救船长的，不过船长人物咱们已经解救完了，所以不在这里了。这里咱们就发现了火山祭坛，看火山祭坛现在上面全是纹纹，已经快要出来了。他拿上个虎鲨眼珠子，给它放了一个，这样它就不会爆发了。然后咱们看到这种很多的咖啡豆啊，收上一下。这东西非常好吃啊，这种东西不收白不收。这边发现了黑曜石工作台，在这地方可以做一些火山里的科技，没什么大用。还有就是在火山季的时候，我们在火山里边，它也不会说像你们想象中那样非常非常的热。你看我们在里边这么长时间也没有拿那个焦油灯，它也不热。像现在这种咖啡没有生长的，咱们就需要给它施肥了，用灰烬就可以施肥。不过一般没有加载到的，到了火山季它都会直接长好，不用施肥。收完之后啊，我们现在也吃不了这个咖啡，我们先拿上恶魔燃料活木啊，把这个天空之仪给它做出来。把它做出来之后，咱们随时随地都可以回家了。然后我们现在去找这个渡渡鸟，这只渡渡鸟它到底在什么地方，咱们也不知道。如果是热的情况下，咱们在海南直接拿上焦油灯，然后关闭，它就可以降温了，就不会过热。这边应该有个岛，这岛看似有点小安静。还发现了个前辈给我们海盗帽，海盗帽的制作办法有兄弟问过我，它是在这个航行里边做的啊，不是在这个服装里边做的。海盗帽的作用是戴上之后我们探索的距离就会变大。发现了，在这里终于找到了，你们2个在这边留个整，然后把你俩全带走。
回来，开始。让他俩在这边留个招，然后把他两个带到哈姆雷特呀。等晚上睡觉的时候咱们拿走，现在拿不走的。这个嘟嘟鸟巢里的蛋，它也会孵化出来。你俩不要瞎跑啊，晚上找不到你俩可废了，找不到你俩就出事了。这一个世界是可以繁殖成20只嘟嘟鸟的，超过20只之后，它就该不繁殖了。等他们两个去哈姆雷特之后繁殖了，再带回来一只，向这边再繁殖一下。到了晚上，这只捡起来，赶紧找一下另外一只。你可别瞎跑啊，大哥！回来，2只在一起了，走喽！这样咱们这边的任务暂时就完成了。把他们两个咱们给他带到哈姆雷特，让他俩上那边繁殖一下，下2个蛋。回来之后，这个鹈鹕啊，咱们是带不过去的，可以先放在这边。这个发光生物咱们带走，矿灯扔这边一个，海盗帽也带不过去，也放在这边。皇冠我们带上一个，像火山魔杖和钥匙啊，暂时也没用处，先放在这边。想来取的时候咱们再来取，直接出阵。这样咱可以回到主阵了。回来之后是花粉季呀，有点难受。没事，我们先来到房间里头，拿上我所有的钱，一共30。咱们再开辟一个房间，先来上一个门，便宜，往这边一放。想要房屋扩建，它还差一点钱，地上应该是有的，找一找。我记得之前我赚了很多钱的，够了，一共有50。来个房屋扩建许可证，把这个房间扩一下，进去。这2只嘟嘟鸟就放在这边了，看他俩什么时候能醒来。他们俩醒来的时候又开始下蛋了。你们2个就在这个房间给我繁殖吧，最多繁殖20只。然后好的，我们本期视频啊先到此结束了，我们就下期视频见。感谢大家收看，祝你每次都开心，别忘一个小3连哦，大家拜拜。